你们知道汽车啊开1个小时的空调需要烧掉多少汽油吗？99%的人啊，他到现在都不知道。今天啊，这个答案终于出来了，咱们呢一起啊看一看准不准确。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就是讨论一下，就是咱们现在开的这个汽车啊，开空调的时候到底啊会不会耗费很多的汽油呢？咱们大家都知道啊，今年这个汽车的价格越来越便宜了，但是汽油的价格越来越贵了，就是有很多人啊都喜欢买这个新能源电车了，是不是？而且啊，就是随着这个现代生活水平提高吧，不仅啊城里人买汽车了，就连农村很多家庭都买了小汽车。这个大街上到处都是汽车，你早上上班晚上下班堵车呀，真的是特别的严重。这个现象大家都看到了，是不是？就是因为啊现在这个汽车太便宜了，你花个几万块钱就能买一辆汽车了。但是啊，因为这个汽油价格一直上涨，很多的家庭啊就是非常的发愁啊，买得起这个汽车就是加不起油，就是因为啊现在这个油价一直啊都是涨。这个92号汽油现在都多少啊？7、8块钱一升啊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95号汽油啊都快9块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啊，这就是导致啊很多呀买了汽车的，就是放着不开，停在那里，停在停车场里面，1个月啊光停车费都好几百块钱。很多打工人呢，就是不想花钱停车场里边，就是把这个汽车开到荒郊野外，是不是？把它停在那里。1年啊，他也不开一次，就是回家的时候，过年才开，是不是？1年2箱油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啊，就是现在这个用车成本真的是太高了，特别是现在啊，天气热了，是不是？每天都高温36、37度，太热了。你就是坐在那里不动，它都出汗，是不是？所以啊，就是坐车里边啊，也像个火炉子一样，你必须打开空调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现在就是每天啊。上班啊，下班啊，咱们开车啊，出去玩啊，是不是肯定要打开这个空调？不然的话呀，外边36、37度的高温，车里边肯定是70多度，会非常的闷热，根本受不了的。那么在开车的过程中啊，一旦你打开空调了，那么就意味着呀，你的开车油耗要提高了。油耗提高以后呢，也导致啊，就是咱们的用车的这个费用提高了，是不是？那么我们啊，就是在开车的过程中，就是开1个小时的空调，到底啊会消耗多少汽油呢？这个问题啊，我相信啊，就是有车的朋友啊，有油车的朋友，是不是都想知道这个答案？大家呢，就是可以猜一猜，写在评论区，看看你猜的对不对。就是我听一些人说啊，就是他的车子开1个小时需要5个油，还有的朋友说他开车1个小时，空调需要30个油。这个呀，得看你的车型，有的车型不一样，它油耗不一样，是不是？如果按照啊现在这个油价，咱们平均一下8块钱一升的话，那就意味着它1个小时空调费啊都240块钱了。可以说啊，现在啊这个开空调的成本真的是太高了。那么这个汽车开1个小时的空调到底啊能消耗多少汽油呢？针对于这个问题嘛，就是有一些内行的专业老师傅，就是用这个测试结果给出了新的答案。就是我们今天啊这位师傅的汽车，他呢在启动之前嘛，他的油箱里面总共啊就是49升汽油，49升汽油呢怠速1个小时之后，然后啊他就发现这个油箱里面啊剩余47升汽油了。那么这就是他的测试结果，就可以得出啊，就是他这个汽车在怠速的情况下开了1个小时的空调，他刚好就是烧了2升的汽油嘛。就是按照目前啊这个92号汽油大多平均价格8块钱左右，是不是？所以啊，就是说汽车开空调基本上1个小时，它就是15块钱左右的这个油费成本。考虑到咱们汽车是不是在这个怠速情况下，你如果怎么说呢？驾驶汽车行驶中你打开空调，它这个油耗啊可能会降低一点，也就是14块钱左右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啊，咱们呀开车啊行驶当中啊，咱们打开这个空调，这个油耗大约也就是1个小时，增加了10几块钱左右的成本。其实啊，基本上咱们大家呀都可以接受的，是不是？这个答案是不是10块钱左右无所谓了，就是一包普通的烟钱嘛，对不对？看到这个答案之后啊，就是咱们大家呀以后可以开车出去啊，上下班啊，是不是
你都可以直接的打开空调了，不用担心那个油耗问题了，不需要心疼这10几块钱了，对不对？你要是在中途开车的时候中个暑啥的，买药钱都比这个钱多，是不是？你开车100公里会消耗多少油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就是分享一下，咱们比较一下，就是哪种车型更省油，谁的油速谁的这个耗油量最低吧。好了，拜拜。